坏奶奶，你给我出来！还敢偷吃玉米？你出来！我不，我就尝一口咋了嘛？这么多也不差我这一口呀！行，来，你给我出来，我也就尝一口。你应该也不差我这一口吧？行啊，这玉米这么多，肯定不差你这么一口的呀！谁跟你说玉米了？我说的是你，我就尝一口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我今天就算是被撑死在这玉米堆里，我也不可能让你吃喽！你想的倒挺好啊，还想洗在温柔乡？做梦吧你！你给我出来！书生在世，又有谁能找到自己的温柔乡？而我却找到了，就算洗在里面，我也值了。说的还挺感动，但却没点屁用。今天我吃定你了！我说的，谁来都不好使。咱俩一定得这么拉扯吗？我感觉腰都要断了。哎呀妈，不行了，哎呀妈，没力气了，咱俩能休息会儿吧？休息个屁！我主打就是一个持久。哼，你给我下来吧你！开饭。